我们是要和平共同发展的，我想这个态势是很明白，但是问题就对于台独背主望中的分裂势力是绝对不能容忍的。未来的统一的路程是我们两岸可以坐下来用谈的方法来用沟通的方法来解决，我觉得这个是会随着大陆的这种高质量的发展，美丽的中国一旦呈现出来的时候，那统一的步调步骤就会更加的便捷，这是一条抗中大道，很快就会到来。